朋友们，大家好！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段时间凡是我在我的家乡，在外景地拍的，每天都是天晴的。这点我感到特别奇怪，因为在我的记忆当中啊，我们这里南方叫春雨绵绵。可是今年到现在为止啊，就是过年的时候，就正月的时候，可能下了一两天的雨，然后呢，每天大部分都是天晴或是阴天，反正呢不下雨。所以啊，我们这里今年的春天特别的干旱，这是非常少有的现象。反正呢，在我的记忆当中没有，因为我记得每年啊，我们这里都是很多的雨水，下得人心烦。去年也一样啊，去年半年几乎都在下雨。那今年为什么这样，我不知道，是不是全球变暖的一种现象呢？你们在全国各地的其他省份有没有这样的现象？就是今年的春旱特别严重。大家可能眼尖的人注意到了啊，我这 T 恤有个洞在这里，这是我故意剪的啊，因为我们这里有个风俗，就是我们自己的亲人过世的时候呢，都要从每人的，就是他的那个子孙后代穿过的衣服呢剪个洞，或者是给一件衣服放进去，因为那个棺材里面放的东西太多了，所以呢不可能放很多很多的衣服。所以每个人就剪一个角，或是剪一点就可以了，这是我们老家习俗。我不知道你们那边怎么样，因为全国很大嘛，所以可能每个地方的风俗不一样。那我们今天的话题呢，接着昨天讲，我还是来说说中德两国的那个物价，因为昨天我觉得有的东西不是特别透彻，所以呢，我今天又接着讲啊。昨天呢，我说了一个叫做人体感应灯。那个东西呢，我昨天没有想起那个词。其实这个人体感应灯啊，我当时1994年去德国的时候，在德国已经有了。我相信呢，不久肯定中国也有，可能就是90年代、2000年初，肯定中国有了。我想说的是，就是这个人体感应灯啊，它已经与时俱进了啊，就是它是 LED 灯，然后呢，它是可以充电的，里面有那个锂电池的，而且呢，连运费一共13.9块，所以我觉得特别的实惠，而且可充电的有这个好处，还有 LED 的还有这个好处，就是它可以放在任何的地方，你不用担心有没有电供应，然后你取下来那个充电就可以了。据说啊，厂家说你充一次电可以管3个月90天，我觉得这样挺好的。如果真的这样，那一年就充4次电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很好。在德国，因为我没有去关注过，我不知道。如果有极大的可能，99%的可能是中国制造，因为现在德国可能有这个东西，我只是说可能，很可能没有。如果是从中国进口的话，那它的价格绝对不会是13.9人民币，很可能就是19.99欧元，也就20欧元，相当于呢150块钱。而在中国呢，连运费是13.9人民币，也就14块吧，所以呢，要比中国贵10来倍，或者10多倍。我只是说，就是很多东西呢，在德国虽然我们挣的是欧元，可是呢，花的也是欧元，那个真的花钱如流水啊。可能告诉大家不信啊，或是有些人不愿意相信，对西方、对海外、对外国呢怀有很多幻想，这些人呢可能不相信我说的一些话。貌似呢，如果你折合人民币很多很多钱了，要比国内的，比如说我们县城的，比农民呢钱多出数倍。可是你要知道呢，水涨船高这个词吧，对不对？就是当地的物价肯定是和你的收入成正比的。而且在很多方面，西方本来就是人工费贵啊，对吧？说到德国，说到物价，我再说说理发。我昨天还忘记一点，在西方很多国家其实都一样，就是说你去理发要预约，但是现在也有不预约的。可是呢，你去那个地方，可能有的时候要等1个小时、2个小时，对不对？所以呢，一般来说，德国形成了预约这个习惯。网上不能预约啊，一般来说都是打电话啊，还是原始的方式，或者是本人亲自去那个理发店去预约。我一般来说，如果要预约，我就打个电话，真的很原始。预约一般来说，你那个运气好就预约到当天的，或者是明天后天的；运气不好，你就下个礼拜。
说到预约呢，我就延长一点我这话题吧，延伸吧。在德国可以说办任何事情呢都要预约，比如说看医生，你有病了也要预约。你特别不舒服的话，可能你可以去那个地方，可是呢，那个医生的助理会告诉你啊，今天呢我们人员很满，如果你真的要来的话，那我们不敢保证你等多久，也许呢等半个小时，也许等3个小时，一般是这样先警告你啊。所以呢，这个预约的时候有的时候很麻烦的。好，如果我有病了，那我打个电话预约，比如说下个礼拜或是2个礼拜之后，如果你要做什么检查，他觉得你不是特别急的话，他会说，这并不是那个玩笑啊，请3个月以后来，或是6个月以后来。这是刚刚发生在我一个德国的华人朋友那里的，因为他想去检查，应该是他的胃还是那个肠什么有问题吧，然后呢要做什么胃镜，所以呢要等3到6个月，这是真实发生的事情。咱们回到那个德国的理发吧，在德国理发，因为是服务型的社会，所以理完发之后你付费不仅是要付理发的，还要付小费。这个小费啊，我特别讨厌这种西方所谓的西方文化。本来我们知道我付钱给你，你就是给我服务啊，对不对？你帮我理发呀，那为什么还要另外付小费呢？可是呢，西方至少在德国是这样子，美国肯定也是这样。据我所知，在美国肯定要小费，就是有小费的习惯。在德国你可以不给，但是在德国有约定俗成，所以呢，我一般来说我去理发，我还是给小费。比如说现在德国我去的那个理发店已经涨价，单减涨到了18欧元。那么我现在一般来说是网上呢给他20欧元，相当于给他2欧元小费。2欧元是多少啊？15元人民币了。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一折合人民币我就感到非常的心痛。那没有办法呀，在那个国家你就不得不按照那个国家的习惯去消费去生活，对吧？入乡随俗嘛。另外给小费餐馆，对吧？我还告诉有的人打的也要给小费，这点是不是特别变态？美国打的要给小费，而且给的特别多，这点是千真万确的啊。我在美国打过一次，是纽约，从肯尼迪国际机场打的呢到那个叫布鲁克林区，其实不太远，可能就是几公里，花了我40多美元，挺贵的。当时还没有 Uber， 就是普通的那个出租车，是印度还是巴基斯坦人，反正呢就是那个长相了啊，印巴人。到了那个地方之后，我本来想我就给他15%的小费吧，然后给他50多美元好像，他还嫌我给的少，他说按照我们这习惯你要给20%或者25%。后来我不理他，我就给他15%。反正我觉得打那点已经40-50美元已经够贵了啊。他还另外我问更多的小费，我不觉得他的服务有多好啊，对不对？所以在美国啊，就是我觉得是消费者呢惯坏了这些人，才要给那么多小费。美国的小费在餐馆也显示的淋漓尽致。现在听说一般都要给20%到25%，而且美国的小费可以说是硬性规定的啊，因为在美国餐馆打出了账单，最后一项他专门有一项给小费的，你可以自己填上去啊。然后呢，那个现场的工作人员会从那个餐食的费用加上税，然后再把小费的费用一起加上去，然后呢就是最终那个价格从你的信用卡划走，就这样。所以在西方啊，这个消费不仅是本身的消费，还要加上小费。在西方这种小费社会啊，这小费是一项不容忽视的支出。另外说到物价啊，有的网友说在中国这物价也非常的贵啊。比如说中国呢，在城市里面最大的开支是什么？一个是房价，另外一个呢是小孩的费用。然后呢他就说一个月要多少多少费用培养小孩，给出的理由是因为别人去，所以我要去。所以这一点呢，我觉得不能怪你是中国这制度，因为不能怪制度，只能怪中国人的这习惯，也就是中国人的内卷，是自己搞死自己，我只能这么说。我们中国人呢有攀比心理，另外呢，中国人有一种不能输在起跑线上的这种心理，对不对？所以呢，拼命的花钱在小孩身上，搞得大家都很累，不仅是
精力很累，然后呢，这个方面也很累。996，我觉得这有改进，对不对？你能怪那个雇主，或是怪这个政府不作为？可是呢，这个小孩这个培养的费用，真的怪不了谁，只能怪自己。因为你作为父母呢，你有选择。当然，你可以说，哎呀，为了我自己的那个孩子的未来，我只能这样，那你就怪不了谁了，对不对？说到这房贷，我觉得国内有不少的人以为在国外买房就像去买菜一样。如果真的这样，那为什么你看在美国有那么多人露宿街头？那是不是不符合逻辑呢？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是不是在美国应该是每个人都住在豪宅，每个人都住在那个别墅里面才对呀，对不对？美国的房价我就不说了，我不住在美国。那既然要比房价，一般来说网友喜欢把我们国内一线的房价拿出来比，那么我今天我就拿德国一线的城市，德国最贵的城市叫慕尼黑，我们先看看慕尼黑的房价。然后呢，国内的房价你自己知道，比如说一线的、深圳的、上海的，你们自己知道，我就不说了啊。我们先来看看德国一线城市慕尼黑的房价怎么样。我也是选了地理位置最好的一个区，也就是慕尼黑的老城区。去过慕尼黑的同学知道啊，就是那个市中心那个旅游点那个地方，那圈啊一周围，直到英国花园那一带都是房价比较高的地方。据我所知是这样啊，因为我不住在慕尼黑，所以我可能我的信息不是特别的全，但是我说的肯定没有错，就是特别是英国花园，因为它那一带又是慕尼黑的工大在那里，然后呢，那个周围的环境特别的美，有一条河叫伊萨河流过这个英国花园，所以那一带其实居住环境挺好的，一直到那个奥林匹克公园这一带都比较好，所以相对来说房价就比较高。接着我们就看路评了啊。现在我们看到是德国慕尼黑最好的地段之一的房价。这里呢是新盖的房子，我们可以看到它是50平米开始啊，一直到335平米。我们看到价格，50平米的价格是119万欧元，335平米的价格是960万欧元，乘以7.5，大致去乘就可以了。也就是说，像这个50平米的一套房子，它应该是2居室的，也就是一个卧室，还有一个客厅，再加上一个厕所。特小户型啊，在中国价格是多少呢？119万，相当于120万吧，大概是900万人民币，你自己去算一下。好了，我们看到这个应该是二手房，86平米，就是实际的套内面积。它有3个房间，3个房间什么意思呢？在德国不是3个卧室，而是总共有3个房间，也就是说有2个卧室，一个客厅，加上一个厕所，或者这里呢有2个厕所，因为它有一个客人的厕所。你看86平米，215万欧元，大概是1600、1700万人民币。那我们继续往下看，这个是大概是160平米，255万欧元，大概是1800万人民币。我们继续往下，这一套呢是157、158平米，大概是300万欧元，也就是说大概是2200万人民币这样吧，2200万。这又是新盖的房子，它的居住面积从44平米到290平米，44平米啊，大概是100万欧元，也就是大概740万人民币，44平米。我猜它肯定只是特小户型，就是单身公寓吧，一个卧室，一个客厅。然后这里290平米，它竟然达到800万欧元，800万是多少呢？大概是6000万人民币，6000万。这里呢有一套特小户型，70平米，2个卧室，一个客厅，是二手房，70万欧元，500多万人民币，这相对来说已经是非常的廉价了啊。这里有一套是140平米，差不多140平米，165万欧元，都是乘以7.5，大致去乘就可以了。这里呢有一套122平米的呢，是180万欧元，有4个卧室，一个客厅，大概这样。这里有一套大概100平米的，90万欧元，这里是600多万人民币。这套呢是72.4平米小户型
85万欧元，2个卧室1个客厅。这里呢110平米，你看170万欧元，800多万人民币。好了，我们看了那么多，就不再往下看了啊。总体来说，这房价对于普通德国人来说是天价，绝对是天价。我可以告诉大家，在慕尼黑啊，有工作的人，他拿到手的1个月平均在慕尼黑大概是3000欧元，最多是3200，不会超过。因为德国它的工资本来就是，比如说德国西部，它的工资本来差别不是很大，不像在中国，比如说在5线小城和上海比，可能工资会相差1倍甚至2倍，但是在德国绝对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我是说平均工资啊。那么比如说像这样一套特小户型的啊，50平米的，大概是800-900万人民币，在德国800-900万人民币。也就是120万欧元，我们就说欧元吧。也就是说，那个人在那个慕尼黑工作，他每年拿到手的是不到4万欧元，36000、37000。我们满打满算4万吧，他要不吃不喝要30年才能买得起这样一套特小户型，50平米。我们再看这套也是很小的户型了啊，86平米，215万欧元。如果是一个家庭，现在我是说家庭啊，这种适合德国的那个家庭，一般是2个大人1个小孩住这样的房子。德国一个家庭，我估计啊，如果在慕尼黑，他每个月家庭的收入每个月可能是5000欧元，大概是这样子，最多5000欧元。也就是说，这个家庭每年的纯收入可支配的是6万欧元。那就是说啊，这个家庭不吃不喝要35年、36年左右才能买得起这样一套房子，86平米，2个卧室加上1个客厅，也就是最多是3口之家能够住得下。这是2个例子了吧，对吧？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德国另外一个城市，我所住那个城市是德国也算1线城市，因为是德国第4大城市啊，人口唯一超过100万的第4个城市。就是科隆的人口刚刚超过100万，我们看看这个城市在最好的区，它的房价怎么样？咱们现在看到是德国科隆，也算德国准1线吧，因为是德国第4大城市。我们看看这个城市的房价，我们看这套放在最上面的啊，170平米，它的价格是425万欧元，也就是说大概是3000多万人民币，3000万出头。它只有3个房间，也就是说它有2个卧室1个客厅，当然是超大了啊，170平米，3000多万人民币。这当然是科隆最贵的楼盘，而且它不是新的，这是二手房啊，在18层楼上面，德国17层，相当于中国18层。我们再看这大概是70平米，不太够，2个卧室1个客厅，48万欧元，也就是3000多万人民币。然后呢，这里这套稍微便宜一点，166平米，大概是90万欧元，也就是说是650万人民币左右。再往下看，这套也是小户型，大概是80平米，50万欧元。这套呢，在科隆算非常正常的价格。前面我们看的那些都差不多是豪宅了啊。那我们再看这套94平米，60万欧元，也就是说450万人民币，不到100平米。这套差不多100平米，140万欧元。这套呢就超过1000万人民币了啊。好，我们看这种特小户型的60多平米，它也有3个房间，也就是2个卧室1个客厅，44万欧元，也就是说要300多万人民币。这些都差不多了啊。好了，我们现在大概知道啊，德国的房价是怎么样。也就是说，想在德国1线城市买一套房子，一个人要不吃不喝才能买得起一套小户型50平米到70平米的，一个家庭要不吃不喝35年才买得起一套普通的3居室，也就是2个卧室1个客厅的小户型，在中国算小户型了。从前面统计数字我们可以看到，德国自有房率只有 42.7%， 租房的人是 52.1%，也就是大部分的人都是租房族。中国人有些人呢，对国外、对德国、对美国总是想象那么美好，以为人家买房就像你去菜市场买菜一样，其实并不是这样。我们看到的这是真正的真实的数据。
而且这个网站是德国最大的买卖房产的还有租房的网站，叫 Immobilien-Scout24.de。那么说到房价了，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呀，在德国并不是每个人都可以买上房子，对大多数德国人来说，买房就是一个不可能实现的梦想，因为房价太高了。所以在德国有这样的现象，大家肯定不相信啊，就是按照德国统计数字，在德国绝大部分人呢没有自己的房子，都是租房族。有的人呢80岁、90岁一辈子都租房，在中国是不是不可想象，对不对？因为在中国我们的文化也不同，在中国是这样啊，如果你不买房，或者是你买不起房，那么周围的人还有你的亲戚朋友看你就是一个失败的人生，对不对？所以呢，我们每个人在中国都有买房的压力，那这亲近2代人、3代人的积蓄也要买房啊。所以我说啊，在中国啊，有房率，我不敢说是最高的国家，也是最高的国家之一。而德国号称呢世界上最发达国家之一吧，可是呢，它的有房率甚至呢不及50%，是不是有毁你的三观呢？我回到中国1个多月了，德国的物价又涨了。这2天陆续呢有在德国的朋友呢给我发来了德国当地的物价，咱们也来看看。Aber ich könnte mal wieder eine Blumenkohlsuppe machen. Die ist günstig, lecker und gesund. Ein Einkauf in einem Geschäft, wirklich nur das Nötigste. Ganz kleine Dinge für einen Tag. Und ich war noch bei Lidl nochmal für 80 € nochmal einkaufen. Für einen Tag. So viel kann ich gar nicht arbeiten. 在咱们的频道，总是有一些网友会反问我，质问我啊，你老是在唱衰德国，德国那么不好，那你为什么不离开德国？为什么中国那么好，你不回中国来呢？我觉得这样的问题没有必要在。我觉得这样的问题，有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我只能笑笑，我觉得不值得去回答，因为这样的问题啊，或者是这样的反问，我觉得太弱智了。比如说，你从你的家乡去上海去发展了，难道你在上海发展，你在上海工作，就不能抱怨上海的高房价吗？高物价吗？高培养孩子的费用吗？然后你不能说这几年家乡的进步吗？或者说，如果你出嫁了，你一天到晚只会唱衰你自己的娘家吗？说自己娘家这不好那不好。我觉得正常人肯定不会这样，对不对？任何一个正常的人，即使我离开我的贫穷的家乡去上海去发展，我也希望我的家乡越来越好啊，对不对？如果我是出嫁的女儿，我肯定希望我的娘家过得越来越好啊，对不对？如果你的娘家不好了，你的娘家破产了，那你自己嫁出去的女儿，你还会有义务帮助你的娘家，从中也增加了你的负担了，对不对？所以一个正常人的思维肯定希望自己的家乡好，肯定希望自己的娘家好。我也一样，我虽然去了德国，当然我希望我自己的祖国，我的家乡变得更好了，对不对？而我在德国我交税，当然我会抱怨德国的税很高，我会抱怨德国的物价也很高，花出去的钱有的时候不值得。比如说去理发，对不对？他帮你洗一下要多收4欧元，如果折合人民币就是多收30块钱。而在中国，在我县城，我花20块钱帮你洗了，还帮你剪了，难道这个我不可以去抱怨一下吗？我觉得这很正常嘛，对不对？为什么每一次都说我说德国不好的地方，然后呢就叫我滚开离开德国了？我觉得这是不是太小心眼了呢？好了，今天我就是跟大家再比较一下呢，中国、德国这物价，也说到了房价，对不对？最后呢，有一点呢，我的表扬一下德国了啊！我记得在一期节目当中我说过了啊，比如说2022年，我每个月啊，我交的医保是多少呢？1000欧元，7000多人民币一个月。在德国呢，是那个医保是天价了，我觉得很少有人像我交那么多，是什么原因啊？是因为有一年啊，应该是2021年，相对来说，我当时还有网店的生意。然后呢，还有油管的收入，所以那年我的收入相对来说高一些。我又是那个自雇的，所以呢，我相当于跟
那个职员来说，我要付双倍的那个医保，因为呢，在德国是这样，他的雇主呢帮你付了一半，然后呢，你职员再付一半，所以我从那年起呢，我每个月我的医保费就是1000欧元，这点真的对我来说是很大的负担，因为2022年其实我的收入降低了非常的多，现在2023年了，前2天我终于收到了一封信，而且是纸质的啊，在德国还是非常原始。总是呢，每样东西，凡是官方或是准官方的东西，一般来说都是纸质的，发那信件给我。我的那个德国伴侣，他收到之后呢，他就拍给我，我非常的高兴。去年交了1万多欧元那个医保费，他又返回了5000多欧元给我，相当于呢，我只交了一半。去年，也就是去年呢，我每个月只交500欧元左右，对我来说就很开心了啊。所以说啊，多退少补这点还不错，从这点就可以反映出来，我去年的收入降低了，跳崖式的降低了，我这个人变穷了。好在呢，又返回了几千欧元，折合人民币，我又发了一笔小财，又得到了3万多，差不多4万人民币，是个好的现象。这点呢，值得我高兴。这是我觉得回首去年2022年，我唯一值得高兴的地方，在德国就是无形中呢，从天上又调回了5000多欧元。好了，朋友们，那今天咱们的话题就到这里，谢谢大家，那我们下期见。